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这支影片是要跟大家介绍，在日照中心常常会用到跟点心时间有关的一些客语对话。做啲健康操，大家先去洗手，要准备吃点心嘞。今晡日的点心係早晨，你一間濃嘅番薯葉。很多時候我係唔得，而本係要控制血糖，為咗健康啊，食東西要強出，唔對是舒服的。今日做啲淋條水，行喺散步一下。好。大家曬開燈咧，為啲做前食點心。同向同好食，比點都賣嘅行較好食。係啊，自家做嘅食起來特別好食，番薯葉還好消化，仲健康哦。係啊，番薯葉有小孔葉，愛長面刀嘅正好吞落肚，真唔會降毒。哦，那做唔得是強度，是強度強過強餐。係啊。再好食嘅東西，咪愛食量。哦。適合點心嘅人，請老闆同事幫他做下嘅水草度，是蒙大家。哦。看完了以上影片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练习在这个情境中会用到的实用例句。先来学习4线腔调。点心时间到了，照服员提醒大家去洗手，会说：“大家先去洗手，要准备吃点心咯。”大家先去洗手，要准备吃点心咯。大家先去洗手，要准备吃点心咯。照服员会提醒大家，为了健康要节制饮食，为了健康吃东西要忌口，为了健康。食東西要強在，為了健康，食東西要強在。照服員請大家協助移動椅子，排成用餐的模式，會說：大家移動一下椅子，圍在桌子前吃點心。大家曬下燈呢，圍喺桌前食點心。大家曬下燈呢。圍喺桌前吃點心，照服員叮嚀學員吃東西要細嚼慢嚥，才不會噎到。會說要咬爛一點再吞下肚，才不會噎到。愛切麵條嘅，將吞落肚，將唔會降毒。愛切麵條嘅，將吞落肚，將唔會降毒。照服員叮嚀學員吃東西要適量。以免造成身體負擔，會說：再好吃的東西也要適量，再好吃的東西沒有適量，再好吃的東西沒有適量。接着，我們來學習海陸腔調。點心時間到了，照服員提醒大家去洗手，會說：大家先去洗手，要準備吃點心咯。大家先去洗手。要準備食點心咯，大家先去洗手。要準備食點心咯。照服員會提醒大家，為了健康要節制飲食，為了健康吃東西要忌口，為了健康食東西要強在，為了健康食東西要強在。照服員請大家協助移動椅子。排成用餐的模式，會說：大家移動一下椅子，圍在桌子前吃點心。大家曬下燈呢，圍喺桌前食點心。大家曬下燈呢，圍喺桌前食點心。照服員叮嚀學員吃東西要細嚼慢嚥，才不會噎到。會說：要咬爛一點再吞下肚。才不會噎到。愛敲面條，將吞落肚，將唔會降毒。愛敲面條，將吞落肚，將唔會降毒。
照服员叮咛学员吃东西要适量，以免造成身体负担。会说，再好吃的东西也要适量，再好吃的东西也要适量，再好吃的东西也要适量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教学内容，大家记得多看几遍，认真练习哦。